赶快也要看看凤凰台风到底在哪里。我们气象主播吴宣彤已经进棚了。宣彤，您从今天上午就有预告说凤凰台风会逐渐减弱，那它现在走到哪里了？威力状况如何呢？宣彤。好，目前呢，这凤凰台风的位置呢，就在台湾的西南侧，距离台湾大概还有300到330公里远。所以虽然现在已经发布了海上、陆上的台风警报，但是呢，它还没有中心登陆到台湾上空，所以现在在南台湾地区的降雨还不是特别的显著。而另外大家也关心哦，从昨天傍晚的时候，也就是傍晚5点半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，在今天早上凌晨5点30分的时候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。为什么比原本预估的在早上10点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的时间有稍微的提前，是不是它走得比较快？其实不是，在昨天傍晚5点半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，通常的时间大概就是半天左右的时间就会发布路径，所以目前来看，这还是一个合理的范围。再来，我们看它到底有没有走得比较快一点点呢？从过去几个小时，它的每小时速度都是11转14公里，相当于你骑脚踏车还要慢一点点的速度，所以它的速度并没有特别的快。所以更大的可能性，可能是路径呢有稍微的往北的地方来偏，同时呢，它在往北的过程当中，它的强度一再的减弱，暴风圈的范围也在从原本的250公里减弱到220公里，甚至未来还有可能200到180公里，所以这都有可能会影响到它提前发布海警或陆警的时间，所以就给大家来做一个参考。那以目前气象署来说，虽然它往台湾靠近的方向的时候呢，它的强度会减弱，但是减弱有没有可能在登陆之前就来到热带低压？气象署觉得不会，气象署认为它可能登陆之前还是一个轻度台风的中线偏下线的等级，直到它跨过了台湾之后，才会受到地形的破坏，变成热带低压。再来，我们要看到的是目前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的范围，在台南以南，还有在台东以南，而在宜兰呢是发布降雨警戒的，所以今天的降雨还是以宜兰的地方来的最多。再来，我们要看到的是风，在西半部地区，今天的雨还是来的比较少，但是你看到红色的圈圈，其实都是已经测到10级以上阵风的地方，包含像是在西北部地区。还有在北部地区，离岛、金门的乌丘，还有澎湖这边都测到了10级，甚至有测到13级以上的强阵风。那么风很大，当然浪也会来得蛮明显的。尤其像是在靠近台风的位置，东沙岛这边7.2公尺，小琉球、恒春还有兰屿呢，都有3.4到4.5公尺。而在北部地区，也有测到像是连江马祖这边有5.1公尺。所以特别气象署也发布了陆上的强风特报，针对在下半天，还有针对明天哪个地方的风会来得比较大。除了我们刚刚提到的西半部地区之外，还有颜色比较深的台湾海峡中段，这边也有机会吹起9级以上的军风，或者是10级、11级以上的强阵风。安琪。是，宣彤，我们也要再次跟观众朋友提醒，就算这个凤凰台风减弱，它毕竟还是个台风，全台湾其实都还要小心。不过你刚刚也提到说，它在转弯过程这个慢慢走，会不会慢慢走的过程，它又有一些犹豫？它登陆的地点之前一度说会在中部地区，现在好像往南偏，会不会再更往南一点？那么这往北往南之间，对于在台湾的我们来说，要注意一些什么事情呢？宣彤，好，没有错，在昨天的时候，我们都一度还认为它可能在嘉义一带来登陆的机会来得比较高，但是从气象署的潜势路径图来看，它有可能会登陆的地点最有可能就会落在高雄，还有在屏东这2个地方。那它的登陆点如果往南的话，哪个地方的影响会略微的减弱呢？当然就是到嘉义以及台南这一带的风和雨呢，就会相比于它在嘉南一带登陆的机会来得弱一点点，而高屏地区的风雨呢，反而就会比之前预估的还要来得再强。除了高屏地区之外，还有它的外围的影响之下，在东南部地区的降雨也是蛮可观的，所以要特别提醒了，如果高屏地区来登陆，高屏地区还有台东一带的风雨会最强。再来，我们要看未来1周的降雨趋势图，在今天呢，还是以北东地区的雨比较多，这是因为东北季风也还在，东南风的外围水汽也有带进来，所以整个东半部地区都有来到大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，尤其在宜兰来到了超大豪雨。南部地区的降雨在今天晚上会再逐渐的增多，南部地区、东南部地区这2个区块有可能在明天就会来到大雨或者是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。那由于它的路径稍微的往南了，所以中部地区的降雨呢，发生大雨的几率会比较弱一点点。到了礼拜4的时候，这时台风位置已经来到了台湾的东北侧，迎风面地区回归到北部地区，北部地区的迎风面降雨又会增多，也不排除会来到局部大雨等级以上的降雨。礼拜5、礼拜6、礼拜日天气一天比一天还要转好，但是迎风面北东还是会有短暂降雨。好，那么今天下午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今天晚上随着台风逼近。
皇台风逐渐逼近，下午4点钟整点新闻，我们先从各地最新的风雨状况来看起。那么其中雨下最大的宜兰呢，刚刚是传出东山乡有部分地区要封路。连线给记者严胜芬带我们看现在情况怎么样。好，时代关心呢，受到凤凰台风的影响呢，在宜兰地区呢是不断下起了大雨。记者现在所在位置呢，就在东山乡这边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在后方呢，其实有相当多的民宅，但他们家门口呢，通通都是积淹水的一个情况。因为呢，这个水呢是直接淹过马路，所以他们家门口呢，通通都是水。那我们再往旁边一看呢，在宜28线这边呢，在早上11点多的时候，都是紧急拉起封锁线以及摆上三角锥，因为呢，就在远方的地方，其实他们积水程度呢是非常的夸张，是到半个轮胎这么夸张哦，所以呢，目前呢，这个已经封锁这个道路，不能再通行了。而这个养护单位的人员呢，也来到了现场来指挥哦，因为有不少驾驶呢，也不知道这边是封路的一个情况，所以有不少驾驶都是赶快要开车来这边，但是都被迫得绕路行驶。而目前离暴风圈最近的屏东呢，山区昨天晚上就开始展开民众撤离作业，现在是连低洼地区也要撤离。记者宋佩文也带我们看看现在的情况怎么样。凤凰台风逐渐靠近，而且很有可能是从高屏地区来登陆，因此在屏东地区来看到的是嘉东，这里因为地势比较低洼，其实昨天就开始做好了准备。我看到因，然后看到因就无的啊。想即个尤其乡公所特别关心这一个独居妇人，因为她独自住的地方比较低洼，因此呢，尽管是已经架起了水闸门，但是还是很不放心，因此把这水闸门一一拆掉了，要这个妇人先到比较安全的地方安置下来。妇人讲着讲着眼眶就红了，她也说了，每次台风一来呢，看到这些人警校还有乡公所的人到场，就知道又要离开家了。而为了安全起见，因此有一些比较低洼的地方，还是劝这些独居的老人家先暂时安置在比较安全的地方。除此之外呢，在山区也是一样。尤其雨可能会下在山区，山区会有土石流的危险，所以呢，在昨天晚上开始，满洲地区呢就陆陆续续呢有一些山区的独居老人，甚至是慢性病的患者呢，是一一的撤离。截至中午，在满中乡已经撤离安置了52人，而雾台嘉木的部落有18个人依亲，5个人安置在收容中心。大雨持续不断，花莲马滩溪水位暴涨，民立村岌岌可危。他会穿过来哦，水很大啊！开走，再往前开，开走。啊，在包的，对，先生也叫你们那边赶快疏散了，你们往你们那边冲了。10号傍晚，凤林分局员警跟村长一起前往民立村勘察灾情，没想到正好遇上洪水冲破北岸堤防，水流湍急，现场情况相当危急。员警当机立断，沿路大喊叫居民赶紧离开，就怕大水封路，最后会有人走不出来。在确认沿线民宅的居民都已经离开后，警方便设置了路障，禁止任何人车进入，避免有人误闯危险区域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